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900块叔小陈。今天的一个工作内容就是这一只宝珀的一个6654。这只表呢，表友送到工作室的时候呢，有明显的一个手动上链打齿的一个感觉啊。它目前手动上链呢是非常这个手感是非常涩的啊。然后消完磁之后，目前正面的一个实际满链的一个状态下，正面偏振 0.3， 百伏维持在240左右啊，百伏稍微有点低的。走线呢正常，没有雪花点啊。看一下侧方。这种呢，就属于是非常典型的就是延保之后的一个状态。你看，满链之后呢，它侧方有明显的一个降摆，偏振在 0.1， 但走线稳定没有雪花点，百伏太低了啊。那么百伏呢，其实也就直接意识着说，就是发条它的力是相对来说比较疲软的，那么它的实际有效动手能力呢，也是会比较弱啊。常规的一个保养，我们进入分解啊，到滤的部分要仔细检查有打齿情况。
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数码快书小陈，现在是凌晨的2点25分。然后今天的工作内容就是这一块宝珀的一块6654，持续工作的时间挺长，因为当中呢也有朋友来，因为今天是周六，然后呢也耽误了一点点时间。从这只表从开始操作到现在2点，其实工艺当中最难的并不是它的一个装配，我想视频当中大家应该都能看到，因为我一直都绞尽脑汁想办法怎么解决它的一个发条和的一个过滤配合的一个问题，是这样啊。那么我记得前2天还有个表友会来问我，就是那个陈师傅宝珀6639、6654的发条盒怎么来开？其实呢，在讲一句严格的话啊，其实宝珀呢，像1315也好，6639，包括像这块6654，基本上情况下我们一般是不去动它发条的，是这样的啊。那么在视频当中大家也能看到，因为这个我也是开诚布公，一般情况下像宝珀机芯当中，它的一个发条的一个设计都是通过这种巧妙的这种过滤配合，所以如果说你没有一定的原理知识的这种积累的情况下，你确实这个发条交给你都不知道怎么去取出来，因为硬来的情况下呢，它必断，是这样子啊。那么这位表友呢，他遇到的一个问题，这支6654遇到的问题呢，就是很简单，首先是超长时间的一个过保，整个机芯分解过程当中螺丝都是完全的一个无痕，那么也足以判断，加上它的一个实际数据，足以判断这支表呢，它的时间呢是比较长，而且表友呢有一个特别不好的习惯，因为它可能是出现了动数，就出现了比较明显的等时误差之后呢，他每周一啊，表友说他每个星期一固定的会把这支表呢手工来进行上链。那么我以前讲过啊，就是那个当然这个话呢是我说的，手表机械表的一个使用最好的呢就是让它动，不要去使用摇表器，然后呢手表呢一定是要平放，不要侧放。那么最重要一点就是每周再忙手工上链让机芯动起来。那么这个是有一个很大的前提就是机芯是有润滑的啊，也就是说表油是未干的状态下，以这块宝珀为例啊，从今天开始，表友呢，它其实可以适当的每周去进行手动上链，但是前提就是它是机芯是刚保养完成，并且整个防过散过程就是在防过散保护的情况下，该润滑的部件但是有润滑的这种前提下，你才可以去进行这样操作。那么适用于289、282所有这类机芯，但前提是不适用于那些我已经放了5、6年了啊，就是感觉好像听了有道理，感觉好像这样子确实是对表好，但是前提是你这个机芯当中早就无油，这个时候你再去手动上链，那不是让它零部件的进行干磨嘛，加速它的一个磨损，是不是这个道理啊？我想这个大家应该都能听得懂啊。那么另外呢，表友呢，他个人的一个使用习惯问题啊，他每周一呢，他就会去手动上链，就是宝珀这块6654、6639啊、6639、1315等等这类机芯设计过程当中，大家应该在视频当中能看到，利轮、离合轮基本上都是设计的非常的小，而且这块表呢，它的一个利轮呢，矿量已经是非常大，视频当中大家能看到啊，这个就跟表友经常性的手动上链是有一个直接的关系，并且在那个调教板当中呢，像那个过轮，包括像那个包括像就做了这么长时间，主要就是在想办法解决这个发条盒，就是大钢轮跟条轴之间的一个过滤配合的一个问题，是这样子啊，就是因为它时间开度呢非常的大，所以会造成手动上链之后呢，它会出现啮合过程当中呢会有明显的这种打齿的这种感觉，是这样，所以按照正常情况下来说，基本上是每个师傅遇到像这种问题呢，都是零更换的啊。并且呢，宝珀在设计过程当中，它其实给大家看一下啊，为什么你能看到宝珀使用这种精致的自动舵，并且这个舵基本上是占据机芯的1/2，这个舵的一个自动上的效率是极高的，因为它质量比较高啊，机芯的质量比较高，所以这块机芯呢，其实1315、6639、6654，它本身设计就是尽可能是自动上链，因为它自动上链效率是极高的，它不需要你去进行手动上链，因为每一块机芯的设计都虽然说是大同小异，结构都是一样啊，就是万变不离其宗，但是个别的一些系统当中的设计，比如说像282、292统机，为什么离合轮利轮这么大？为什么你说1列表它的离合轮利轮做的这么小？如果说在这种情况下，又是在无油状态下，你又是经常去手动上链，你试想一下，它不磨损谁磨损呢？是不是这个道理？所以在这里呢，还是建议这位表友啊，在下个保养周期当中，这块机芯的双发条是一定需要进行更换。那目前通过一些技术上的一些手段，让这个条轴呢是完全能够咬得住，但是呢，还是这一句话啊，就是在下个保养周期当中，还是建议这位表友进行更换。那么整个保养过程当中，目前这块6654的一个实际数据是完全恢复到一个正常水平段，真空试水当中密封性能也是完全达标，盘针面包括到机芯各部件每一颗螺丝都是做到完全的一个无痕，也就是换一句话说，这个机芯就像未分解过一样啊，所以时间耗时是比较长的，所以慢工出细活，然后呢，更多的时间都是花在维修这个发条盖上，是这样子啊，因为它之间主要还是一个就是齿间啮合开度的一个问题，传动比的一个问题，是这样子。别的呢就没有什么了啊，就是反正也是非常开心啊。虽然说时间比较长，但是好在结果还是非常不错的。本期视频关于这块宝珀6654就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有问题欢迎私信联系，因为我也待会下，现在已经是2点多了，确实很晚了。再见啊。